大早上5点一刻起来了，给疼醒了，因为昨天晚上没吃止疼片。他给你开那个止疼药是吗？没吃，然后就动了一下，嗯，然后就感觉轰了，又挖肺了，又想起给你挖肺了，不是，太疼了是吗？就是岔了气儿似的，一动岔了气儿不敢动，也躺累。是躺累了，这一宿没咳嗽，哎，一声都没咳嗽。哎呀，万幸啊！头2天是不是回来这2宿咳嗽的，给咳嗽疼了也有关系。找原因呀，换床单被罩。纯棉的还不行，有那飞毛，有换药，换那过敏的药。是。哎呀，也不知道哪个管事了，反正昨天真是。不过医院让你出院以后就是坚持咳嗽，你这都不用教你都，你这家伙咳嗽2天，因为你有咽炎气管炎是吧？昨天一宿没咳嗽。实在是没打扰孩子，实在扛不住了，这后脊梁都疼了。起来喝点热水，走走吧，走走让你的后背也松开松开啊。到时候早上我给煮馄饨吃啊。走吧。肺结节磨玻璃结节呀，做完手术了。今天是第6天是吧？然后练习爬墙，防止他这个胳膊粘连啊，前后左右的转动。气儿不够喘也得喘啊，不喘更不行。然后深呼吸，吐气啊，那个学做那个吹气球的动作啊，呼一个，我看你能呼多少，呼一个。妈哟，嘿嘿，对，我现在真气球脏，直接练就不完了吗？是吗？它有一个气力。哦，那我给你新买气球，完了给你洗干净，你再吹。你先吸好吗？别直接呼。你那肺里本身就少一块，完了你就直接呼，是嘴呀，这儿，别憋着呀，怕疼。不是你得练，你看你还没呼呢，你还没吹呢，还没吸呢。累了。啊？累了。吸一个。真累，嘿，好嘛，这下倒不上气儿来了都。别在那瞎闹，行了，哎，慢慢的，没事，到时候我把窗户打开，早上那个7、8点钟那种太阳升起来的时候，太阳最好的时候，空气也最好，然后你一会儿你练它，行吗？这会儿大早上5点多点，有点那什么呢，黑天呢。窗户也没开，嘿，好家伙，慢慢练吧。昨天大姐包的鲜肉馄饨，今天给媳妇儿煮点馄饨，一人来1碗，又握了5个鸡蛋。这个肺结节手术呢，术后啊，肺部的需要补充这个动物蛋白啊，鸡蛋是最好的营养品，鸡蛋呀、牛奶呀、豆浆啊都行。什么意思？不是，这太沉了，影响你发挥。上秤啊，看吕大公主回家2天了。哎呦，降了140.7了。我回家就是140.7，是吧？那也降了。就是说明我吃多少东西呀，早中晚。而且我跟你说，有好多加餐，拽哥没顾得上拍，他不在家啊。对。我吃小麻花、蛋糕、梨。水果、猕猴桃，哎，看来吃个饭没长。别回头等我那回没胖，归你们跟着我吃加餐。我们胖了是吧？现在天天晚上我吃什么，他们有剩啊，也跟着吃点。开背儿喽，继续煮馄饨，这馄饨还得包啊。太好了，
太好吃了是吧？昨天儿子回来了，给煮了一碗馄饨，帅哥还给煮一碗宵夜，一碗羊杂，一碗馄饨。祖宗，你给我俩鸡蛋呢？对，我今天煮了5个鸡蛋。妈说那个你这个毛病就是补充鸡蛋蛋白最好的，知道吗？多吃点，每天对你必须吃1到2个鸡蛋，吃5个都没事。那听妈的，妈说的都对。爱也是俩，我是1个。你也吃吧。就吃1个呀。啊，你俩吃吧，茶鸡蛋没事，个儿小，知道吗？真好吃，是吧？这我发现馄饨，我们自己包的。明儿大姐做的时候教你们。对，咱把教程出一遍，然后咱们这回再做点那什么的芹菜的馅儿也好吃，是吧？3鲜馅儿、芹菜馅儿。咱这个跟3鲜馅，我估计这是猪肉的，搁点那个什么香菜的都行，香菇的是吧？都可以的。猪肉、虾仁、大葱。对。还有啥呀？咱们这个还可以搁玉米粒儿，搁了点小甜味，广式香肠都行，随便搁，想吃什么搁什么啊。回头我们在包的时候做一下详细教程，因为昨天我出去了啊。中午见喽，中午还继续安排呢啊。好，中午见，拜拜。水烧开了，给您老先生倒上，你吃药。你说公主请喝水。公主请喝水，喝吧。哎，太烫，不行，那我得兑点。不对了，没地儿兑了。这家伙非要跟我去逛早市去。你跟家那什么吧。练习呼吸吧，练习吹气球吧。你说这人有多贱哈？原来就是活蹦乱跳的时候，拽哥说，跟我逛早市，有时候说不去你自己去吧，他就悻悻的自个儿去了。现在去不了了，非想去。我也是真想让你去，但是你是真去不了，你还虚呢，知道吗？你刚几天呀？我这么想着，刚6、7天，你不开玩笑呢？到那儿就跟那个散步似的。不行，冷。你这个毛病怕着凉，而且你现在正虚呢，你老出一阵的盗汗，一阵冷一阵热的。哎，你说就是大家有做这手术，做完之后像我这样的吗？那拽哥知道，说冷就冷的那脚丫子冰凉，打嘚嘚啊，穿的也不少。你要说犯起热，那汗哗流汗，哗哗的往下流。我给你买白手干去，家里白手干就这点了啊，再给你买点蜜梨，把这点白手干都给我洗了。对，再买点其他的东西啊。适合你吃的啊，我自己去逛去吧。等你能逛的时候，我肯定拉着你去啊。你不去都不行，这回。走了啊。不是瞅这依依不舍这样，跟小偷似的。拜拜，我一会儿就回来。我好久都没卖这个。1个小时我就回来啊。来点蜜梨、糖梨，给媳妇儿熬水，直接吃，清肺的。来点这山里红尾，这家伙嘴里没有滋味，但是不错。来一个奶油白菜，3块钱一堆，全是那堆卖，多好啊！搁人家种的，可值了，我告诉你，全是小菜儿，做个汤，做个条什么的，是吧？是啊，多好啊！直接往里打，又是满满的一车呀，开背儿喽！看看早市买的大葱、辣椒、生菜，大家一看今天这个黄玉米，剩菜开会。这由于就是为了想表达对我的那个丰盛啊，丰富，然后就每天做呀做呀做，结果就越做越多，越做越多。今天必须咱们得整一个杂烧菜，这好吃，这好吃是吧？开搂吧，清蒸那排骨，清炖排骨，剩饭 party 的，土木鸡，这是新羊杂，这是新给你炒的呀。对他们说的必须让我吃新的菜叶。吃吧，补充维生素丝儿。给，来一个，不错吧？没生反降啊，营养健康，剩菜也健康，看看这多丰盛啊！吃吧。给大家推荐一下这个棒子巨好吃。这也是黏糯的，但不是那种黏啊。对，它粒粒分明，然后吧，它是那种过去你们吃过那老黄老品种那个味儿，对，老棒子。对，不是那么黏，但又有一点点黏，但是它是老棒子味儿，你们可以拍一单试试啊。对，不是像那个那甜黏糯玉米白的那个，白的糯玉米棒子那个那么甜，但是它是甜甜的、香香的，反正好吃啊！你信我就完了。最新品种啊，数量不多，赶紧拍。带着伤还给你们推荐一盒，好吃呗，真好吃，真好吃。
我在医院吃那一根棒子，好家伙，6块，还不甜，真是好吃的是吧？看看焦滑的，有人想找这种老棒子啊，就是但是喜欢黏的，又是老棒子那种杂交的那种的，巨好吃。你说它黏吧，它又不是说那种啊，对，粒粒分明，它还是有点老棒子味道。对，你可以试试啊。晚上我再继续给你弄点新鲜的吧，中午吃点剩饭得了啊，这就不错了，别挑啊。谁家能吃像我这么好风好？早上还跟我挑呢，我挑啥了？忘了。不是，我就是让你就是说激励我呢，继续努力，再接再厉，我是这意思。我发现你就冲动快。啊，行，晚上来继续给你弄点新鲜的。哎，你也那个在大家鼓励之下，继续让自己变成一个非常完美的男人，知道吧？人没有完美的，都是继续努力。不是完美，那不是尽量吗？是不是？行啊，你这是来了劲儿了，我说你好多了，说你贫了没开始，是吧？啥呀？让闺女拿了10个8个，又让我拿10个8个，没完没了了，是不是？刚都拆干净了，我还要给你做饭呢。不是咋这有怨言了？是不是？没有。这不都是给你们买的吗？我这不都是为了这个家吗？我跟那躺着，我这不没事儿，我不就是购物吗？这个恢复期间还买这么多，你说要是那个什么健康了以后没事了，买，请你别随便买，请你别用剪刀对着我好。随便买。不是，你说我是不是也挺不容易的？不容易，拆快递也挺麻烦的，挺累的，关键背回来还得拆。我待会儿合适留下，不合适还得退，挺累，不清楚。待会儿给你做饭去吧。好，好饭了，做好了。这家伙油面鱼儿还够快的。不好看，好吃啊！哈哈哈，啰嗦。怎么不好看呢？挺漂亮的。我也不是厨师，反正做的就是好吃，家常做法。好嘞，这一大碗太多了。开饭喽！这多什么呀？就一袋油面鱼儿。有1两，不可能。配俩鸡蛋，来一个那个乌鸡腿儿，搁点香菜出锅。东西还少点儿。好吃吗？好吃，最爱吃这个。是吗？粗粮。好久没吃。是油面做的，看，有食欲吗？好。早上甭管早上晚上来一个挺好。大公主最爱吃了。我。甭管做的好赖，反正是吃的倍儿香。我看，大鸡腿，肉里还埋着，不是饭里还埋着肉呢，肉里还埋着饭呢，全是营养，满满的爱呀，这是。吃吧，多吃点啊，补充点营养。对，我得好好补充营养，把身体养好。对。然后我还得那个干好多事情。我还得好好爱你呢。对，吃吧，明儿见喽。这么冷的天儿，你们这吃饭是出这么多汗吗？吕大公主吃我做这东西是太好吃了，还是太热了，还是身体虚？瞅这汗，我不知道，瞅这汗，哗哗的。这里边都往下流。我不知道。我估计是虚。我也不知道是虚还是也热也虚也好吃。全是汗。刚给媳妇儿洗完澡，2天一洗。不能1天一洗啊，要不然容易感冒，知道吗？然后千万那个伤口不要招水，贴了一个胶布，一会儿可以撕掉了啊。先洗下身，然后再洗头，然后再擦上身啊。闺女帮着吹头，一会儿帮老妈那个做热敷，天天这样，不是说现在这样是吧？真棒，闺女。